Honore Decade 都是 Decade 的错。No sir, no sir, what's up sir？ 我们今天要干嘛呢？现在是早上8点42，在日本时间的话是9点42分，差不多1个小时前的时候呢，就发布了这个终极消息，好不好？我个人看到是超级无敌心动。我要先说一下啊，本来是没有想要多拍这一集，结果呢，这一次新增的东西远超出我的想象，好不好？非常非常恐怖的一个作品啊！我要先讲一下啊，自从这个出来之后呢 ，Decade 1.0 版本，完全打入冷宫。我当初还花6、7千去收，就像 Metal Build 一样啊，出新的改版之后呢，1代的版本价格摔死。但是这个很正常啊，因为毕竟东西都是越做越好啊，耐不耐用就是另外一回事啊。今天的话是我们的 Decade Driver CSM 2.0 版本的首度公开日，好不好？来，各位，我们来稍微看一下，哇，有没有？开头这边就一个非常恐怖的一个神主牌形态啊，其实我个人蛮喜欢的啊，因为看起来很夸张，我就喜欢这种夸张形态。然后呢，下面一点，哇，非常帅气的 Decade， 然后呢再往下 Decade Driver 2.0 and K Touch， 哇，有没有？这个是全新版本的一个 Decade 腰带啊。我要先说，其实外观上我个人觉得没差多少，重点是在前面这边啊，前面这边的话是改成红色，好不好？上一版本的 1.0 版本中间的话是透明的，因为 1.0 版本比较偏向于是拿 D 叉版本去改的，而不是拿真实的道具去改，所以呢，我个人觉得还是有一点点差距存在啊。但是我是希望拿到实体之后，它设计可以再比旧版 CSM 更大一点，好不好？因为呢，在剧中 Decade 腰带其实说实在也比 D 叉版大蛮多的，只是我们这边单看外观的话，我个人觉得好像还是跟 1.0 CSM 版本的大小差不多啊。我先讲还不一定，好不好？因为我还没看到实体影片啊。再来就是说，哇，全新的一个 K Touch， 这个的话就有大一些了，比原本的 D 叉版更加宽厚一些了。然后呢，我要先说这个的话是36300的一个救急组合套包，我是推荐大家直接去买36300这组合套包。第一个的话是 Decade Driver 2.0 版本，然后呢再来是一个 K Touch， 然后呢再来是这个侧挂，好不好？这侧挂超级重要，这绝对不能丢。然后呢再来是完全的125张卡片啊，吼吼吼吼！灌到满，好不好？但是看起来有点熟悉就是了，因为呢，我本身就有一套啊。我稍微看一下啊，这一次有没有新增卡片？这一张是新增的，这一张我印象中是没有的。再来就是金泰洛斯这些技能卡，这些好像也是新的，我没记错的话，因为我记得我收 1.0 版本，我的卡册好像没有这3张，所以呢，这3张应该就是新增的卡片了。然后剩下的话，基本上跟以往的就一模一样了，跟上一版本是一模一样的，好不好？这一次哇，满满的产品全部都放在这里啊！这个是终极组嘛，就我们现在看这一组，然后有纯腰带组 Rider Book， 大家梦寐以求的东西啊，等一下会讲。然后呢，再是跟之前一样，就是会有一个扩充包的一个贩售，这个好像是包含基础卡，等一下会看一下，这个才是这一次一个重点，好不好？等一下会讲。这一次的这个2.0基本上音效上更加提升，而且更加贴合剧中，然后并且追加了非常非常多 Decade 在变身过场间的音效，好不好？然后呢，它这边有稍微公开一张卡，我们稍微听一下。有没有听起来非常清晰啊？我个人觉得应该是有比 1.0 版本好，但是呢，我要先说，因为这是我们在电脑上听到的，所以呢，还是要以实体之后的音效为主啊。所以我个人觉得这边的话比较不能体现出什么东西啦。我们的阿士他的台词与 BGM 多数收入好吗？之前的话基本上是没有这一次啊，基本上之前只有 BGM 而已。BGM 这次收入的。终于一大堆了好吗？它的片头曲是有收入的好吗？我记得 Kiba 好像是没有收入片头曲，有点可惜。这一次的 BGM 的话收入的非常之满啊。再来之后这边的话有那种新规造型啊，这个话我们到时候会拿旧版的 CSM 跟大家做个比较吧，这个不用急。完全新规造型的 CSM 的话，因为毕竟这个是神主牌第一次 CSM 啊，这边超厉害的。这边的话基本上是有改成可以用滑的好不好？终于不用像以前一样这边一个点的要死。Honore Decade 都是 Decade 的错，100%收入，赞。然后这边的话基本上就是着装之后的一个声音，应该就是贴合剧中的一个变身那个声音的啦。因为之前不管是21版本啊，还是旧版本都是完全没有收入的。这边影片的话没办法看啊，我们只能这样稍微看个几幕给大家看一下。大小部分我觉得应该没有贴合剧中，我觉得这真的是 CSM 的一个大小，比较可惜一点啦。这边的话就我们刚才全部讲的一样。哇，赞！然后我们现在稍微看到下面这边啊，下面这边的话基本上也算是我们刚才讲过的。然后中央附属一堆有的没的变化音全部都收录，这差不多就是我们36300的一个组合套包。记得哦，这36300的组合套包里面没有包含 Rider Book 哦，所以呢 Rider Book 还是要另外买啊，有点坏，但是也蛮合理的啊。好，所以呢这差不多就是我们第一个套组啊。好啦，我知道你们最关注这个好不好？我们直接来看啊 ，Rider Book。我要先说，现在 D 叉版本已经涨到4000块了，所以呢我个人觉得还没入手，你现在直接入手 CSM 吧。但是价格还是会比4000块高一点点，因为它是14300，含运回来的话应该约莫也要4500左右。
吧，差不多4500到4800左右，会贵一点点啊，但是没关系好吧，至少它是 CSN 版本的。这个 Rider Book 大小应该有比 D 叉版大一些啦，应该啦，因为由于它这本书就算再怎么大，也不可能把整把剑收进去，好不好？毕竟我们之前玩过 D 叉版嘛，它的容量就长那样，所以它这边的话就像是改成一些什么延长套件啊，还有什么枪管啊，这样插入延伸啊，再来就是说剑的一个扩充套件啊，所以呢，没有那么还原剧中，我觉得是有一点点可惜，但是呢，至少它是有收好收满，好不好？这样子才是 DK 的腰带的一个完全体啊，就是一定要那个侧挂，收纳册可以收纳6枚，抽牌册可以收纳4枚，不太可能收100多张啦，所以呢，基本上你们就决定好你们需要哪些卡，就一次只能放10张而已。但是我个人觉得还是不要放满，因为放满的话伤卡片啊。建议大家这边的话大概放个3张，然后这边的话大概放个2张吧，2张是极限的。重点是这边啊，这个才是最厉害的地方，好不好？抽牌一定会收嘛，这个很重要。重点是这个卡片翻牌那个声音，好不好？就是有时候我在拍 DK 时，我不是会中间会反一下卡片，对不对？那个反的那音效通常都是我自己后置上去的，但是呢，有了这个之后呢，它直接帮你收在里面，好不好？终于等了7年，这个终于出来了，我超级无敌开心，我超级喜欢那个音效吧，因为呢，有那个才是真正的一个 DK 的啊。毕竟 DK 的从一开始，然后到剧场版，再到一些联动剧场版，到我们的21都有那个音效，那个音效就也算是仅次于 DK 的 B 卷的一个音效啊。所以呢，这一次有收我是非常非常满意的啊。然后呢，再说延长啊，这些什么音效啊，应该都会比 D 叉版升级很多啊。因为 D 叉版当年我们玩的时候，其实绕有点惊讶到啊，它那个还需要靠一些压法才可以触发不同音效，有点可惜啊。但是呢，这次 CS 应该是可以完全满足我啊，全长71公分。OK， 没话讲了。而且我发现这个品红感觉好像颜色再稍微橘一点点个人觉得，但是还是要以拿实体为主啊。DK 的腰带就是要长这样，好不好？没有长这样，我还不敢说我有 DK 的腰带啊。好，这个也算是我们本集最后一个重点啊 ，EX 扩充卡片啊。我要先说这个话，我当初一直以为是造型卡，但是呢，我看到这句话我直接吓歪，代表说呢，你们现在上述看到这些全部卡片啊，全部通通都可以刷，通通都有音效。它是 CSN， 而且它是 CSN 第30座，所以呢，它收的音效一定都会比我过往收的那些低叉版音效好非常之多，而且搞不好完全跟剧中一模一样。这一次这条腰带啊 2.0 啊，跟鬼一样，200%一定要收这条腰带，好不好？有这一条，基本上你什么腰带都不用买了，因为什么通通都收给你啊。但是感觉应该还是会缺一点点啊，应该还会缺1、2张那种比较奇怪的骑士。妈，官方非常坏啊！算了，这个是万代操作，我也是不难理解啦，毕竟还是要给一些惊喜感啊。这边的话就一堆空，然后呢，再是我们的阿基斗的3旗。然后呢，空，然后呢，在龙骑的全部骑士应该都会收录，感觉那个最特殊的骑士应该也会收录哦。Blade 的骑士一定会收录，连剧场版的都收录，好扯哦，应该是全鬼收录了吧？这些莫名其妙鬼怎么全部都有啊？卡布斗系100%收啊，这个卡布斗系一定是很热门的。只是我比较在意是剧场版这3人组会不会收录啊？如果会收，那就很好玩了。我是怕他不会收啊，但是以这酷格来讲，感觉好像不会收，但是感觉好像也不太一定因为呢，我刚才在想2期会不会不收，但是我们又看到 X 啊，2期有可能会收，有可能，我说有可能 ，New Day 有100%收啊。然后呢，副电王哦，超喜欢副电王，这一张也收。然后呢 ，G 电王也收 ，XR 的2个形态，哇，这2个形态也收，好赞！哇 ，Kibara 终于 ，Kibara 的哑蝙蝠应该不会复刻，它就直接复刻在卡片里面啊，方便卖，而且预防卖不好。毕竟你们现在看到 Kibara CSN 的一个市价非常恐怖啊，所以呢，他直接把这张卡摆里面也不是没有道理的。隐月收录，然后呢，再是升华形态应该全收，3位一体空白龙骑，怎么这张也收啊？他还有收这些，这个我很想玩，Climax 收蛮合理的，织女星都收，怎么连这些都收啊？这些旧骑士的一个扩充卡，这个还不错，这个我记得在之前旧 CSN 是没有收入的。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还原出昭和骑士的一个必杀技啊，新龟效果音 CSN 2.0 收入。所以呢，没意外这些卡片最糟啦，我只能讲最糟的情况下，就是只有收入它的一个名称。但是我个人觉得，以一个第30座来讲，应该是会全收录。这些卡片啊，我敢讲，绝对有一张是机形态，你们不用担心，机形态一定会收。所以呢，这差不多就是这一次的一个超级重点卡，这个超重要，我超期待的。然后这边我还发现一个点就是说呢，这些卡片基本上就是专门给2.0使用，跟 K Touch 使用，所以代表说1.0应该是没有办法互通。再来是这个我也很好奇，这一次官方也很贴心所以到时候假设如果你对于腰带真的是很没有感兴趣，只想要卡片的话，它有单卖1组卡片给你，包含基础形态、最终形态全部都给你啦，昭和骑士啊，连着 Scar 给你啊，基本上就是将我们刚才那个终极
级套组的卡片挪出来，直接再卖一波啊，还不错，还不错。这一次意外佛心，如果你们很害怕你们玩坏的话，可以买一组这个再加一组卡片，这样也不错，就是以防你想要收一套完全全新，或者说你可能会一直反复玩的话，可以这样做。好，所以呢，这一些的话，差不多就是我们这一次全部的内容，好不好？这一次的内容非常之多，我也大概讲解的蛮透彻的吧，好不好？我个人觉得是这个必买啦，啊，这个必买，这个必买。然后呢，这个的话就见仁见智了啊，有需要的人再买，就是说你们会反复玩再买啊。这个的话极力不推，超级不推，收入也是一样啊。但是我觉得少一个 K 大就差很多了，还是感觉比较推荐买这个。这样子的话，应该对于大家的购买应该会有更加的理解，好不好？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选购你们大概需要哪一些啊。你们不用担心，如果第一批售罄的话，到时候还有第二批跟第三批。我个人觉得它应该会发到3次发送，所以你们也不用急。CSN 对于万代来讲就是一个敛财库，他们感觉没有想要特别去冲它的价位。然后呢，又加上现在 CSN 的出货量非常非常之大，所以呢，基本上都会跌啦。啊，如果你们真的很不急的玩，可以考虑等它出了之后，等个半年到1年之后，应该价位会比较便宜一些啦，应该啦，应该啦。啊，但它是 DK 的，所以我也不太知道转卖出会把它转到什么程度啊。好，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 comment 来的 DK 的一个 CSN 开箱。如果喜欢，请把大家video每周我们下见，拜拜。